昨天没怎么咳，但是咳的也还是很深。没怎么咳。对，但是今天呢又，你说的一下痰出来了，就是这样子咳的。他是反复咳嗽，咳嗽的时候有痰，然后痰音还比较重，鼻塞有鼻涕。因为他前2天嘛，就对对对，十月的时候确实咳得很厉害，就是那种干咳。然后后面就做雾化，我在做雾化里就拿了一个止咳贴，不知道是就是反正不知道是药还是什么样的，反正就是昨天就咳得少一些。对，然后今天就。他这种情况就是咳的会比较少，但是咳的痰音会比较重。痰一咳完就没事。然后他鼻炎什么的呢？鼻炎到时候只能自己慢慢调，只能吃那个膏方慢慢调脾胃，给它恢复肠胃功能就好一些。这种咳嗽一般是鼻后滴漏所引起来的，跟过敏性鼻炎有关系。我给他采用的是先吃2副中药，止咳化痰，把咳嗽给控制下来之后，然后再吃膏方调理脾胃，这样子还是咳嗽才能断根。